家好，我是于君。秋天你开始养肺了吗？秋天是非常适合照顾我们肺部的一个时节哦。除了我们可以调整我们的生活作息以及我们的食疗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利用我们身体的穴道我们的经络来调整我们的肺气。那肺主一身之气哦，所以呢，如果我们肺脏功能强的话呢，我们其他的五脏六腑也可以得到相对的滋润，那我们就会有好的脸色。那再来呢，就是肺呢开窍于鼻哦，那也就是鼻子是我们的门户，所以第一个我就要教大家就是按摩我们的迎香穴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手搓热，之后呢，我们就来按摩我们的迎香穴，在我们的鼻两侧哦，迎香穴跟上迎香，然后这样子去按。好，常常这样子按摩呢，你的鼻塞问题就可以得到解决。再来呢，就是我们要拍打我们的肺经，肺经在什么位置呢？也就在我们的锁骨下面这边中府穴，然后一直走呢，走这个内侧哦，最高处这边，然后一直到我们的大拇指哦，我们的少商穴这里。好，那我们拍的时候呢，我们的手要自然的垂放下来，而且呢要轻柔。好，那我们就是四指并拢，然后手成杯状。好，我们先搓揉，搓温热之后手成杯状。好，左右的次数要一样。那我们现在这边先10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轻轻的就好咯，大人小孩都可以做。好。到我们这边手肘的时候呢，因为这边是容易淤塞的地方，但是它又是淋巴处，所以我们轻轻的带过去就好了。哦，多几次，但是轻柔，一直到我们的手腕也是，哦，这都是容易淤塞的地方，关节处，然后最后带出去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的另外一边左边拍完一样的次数之后，在右边各5次，总共10次。我们很适合在什么时候施做？就是我们的早晚，尤其是晚上，很容易呢睡觉，在凌晨3到5点起床的朋友哦，这样很容易导致睡眠不足。可是你常常这么做的话呢，你大概做10天20天，就会发现你就是3点到5点起床的状况哦，就可以得到很不错的效果哦，就是慢慢可以睡得比较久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要教大家呢，除了拍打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按摩。那按摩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搭配我们的呼吸道的精油。那今天呢，跟大家介绍几支精油呢，也就是我们的黑云杉、月桂叶跟迷迭香，再来就是我们的佛手柑跟我们的复活清新。那首先呢，黑云杉、月桂叶跟迷迭香在这里的作用呢，就是可以强化我们的呼吸道，以及它可以帮我们祛痰。然后呢，甚至月桂叶呢，它还可以带动我们身体的循环。而佛手柑呢，是药理性最强的一支柑橘类精油哦。然后复活清新呢，它是一支呼吸道保养精油的一个首要的精油哦。那我会将这几支精油平均各10滴呢，加在一个空瓶里面。好，那加在空瓶里面以后呢，我们呢就可以拿出来我们的无香精乳液。无香精乳液呢，我们只要挤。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就是不用大概4到5粒的黄豆大小之后呢，我们把刚刚的呼吸道调油呢滴一滴进来哦，这个是集呼吸道之大成精油。好，滴一滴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呢把它们混匀，这大人小朋友都可以用哦。好，混匀之后呢，我们就从我们的手肘这边开始哦，然后呢我们就去按摩。就这样顺下来就好，轻轻的顺下来就好了哦。像我们大人胀气跟肺气比较强的，我们不会觉得有疼痛感。但是像我的小朋友，他肺部功能比较差，他小时候就很会咳嗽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这样轻轻帮他这样子摸过去，他就觉得很痛了哦。这边摸50下，然后这边也再顺50下，左右手都各顺50下。那长期这样做下来呢，小朋友他的脏气就会强化，那他的肺部功能、呼吸道也就可以跟着变得更好了。再来呢，接着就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穴点，就是什么？我们的鱼际穴。鱼际穴在什么？我们的大拇指下面这个胖胖的地方。那我们要怎么呢？我们就也是轻轻的我们上了油以后，我们就轻轻的这样摸过去就好了。这个什么时候可以施做？就是任何时候任何时候都可以施做。我们这边如果就摸了50次，那我们这边也就是给它按50次。好，秋季你开始养生了吗？如果还没有开始，请跟着我一起做。谢谢大家。